韩信派人传唤正在操练的王离前去报道。王离步入办公室，见到父亲王奔后敬礼致意，不料被王奔一脚踹在屁股上笑骂。一旁的韩信则十分羡慕这对父子之间的深厚感情。韩信当即向王离宣布大决战即将开始，准备派这支训练最为妥当的舰队前往水星打探详尽敌情。王离为求建功立业而毫不犹豫，当即挺胸抬头，高声领命，保证坚决完成任务。王奔在韩信回避后，厉声告诫儿子切莫丢了王家脸面，随后拍其肩膀，叮嘱万事小心。王离随即率领12艘大秦最高科技水平的精品战舰正式起航，直奔水星执行最重要的侦察任务。此时，在水星总部的强盗大统领已然彻底暴怒，对驻部下歇斯底里的咆哮追问，只因他足足联络了远征舰队3年，却依旧一无所获，甚至愤怒的出手，狠狠抽了出谋划策的部下一记耳光。强盗大统领在发泄后强行冷静下来，语气沉重地判定星战那支舰队已然在地球全军覆没。面对部下对未知黑手的惊恐询问，他黑住脸直言仇家是谁并不重要，重要的是接下来如何应对。强盗大统领在部下的谄媚奉承中平息了怒火，随即冷酷地下达最新密令，他喝令负责采矿的属下全速炸潜水星的浅层矿藏，主动放弃深层资源，限期15年内做好再度兵发地球的准备。大统领残忍喝令全力加快采矿进度，严厉声明无需再顾及奴隶的死活。他冷酷表明离开前定会将水星族人赶尽杀绝。矿场管事随即咬牙应诺，当即决定将劳工的工作时间再度强行提升1/3。与此同时，在水星的废弃矿洞内，几名表面的水监与矿工代表正秘密集结。一位全身烧伤的强壮男子自阴暗处缓缓走来，前来觐见的各路代表纷纷躬身施礼，恭敬地称呼其为将军。这群暗中取下爆炸项圈的族人依托地形组建了复仇军，始终不曾放弃自救。代表们带着哭腔向将军哀告强盗再度加码的暴政。将军闻言重拳砸向桌案，凭其敏锐的直觉判定敌军此举定然有鬼。正当众人一筹莫展之际，潜伏在强盗身边充当内应的密探小六从角落站了起来。将军见状顿时喜出望外，急切向其出言盘问，是要彻查清楚这帮星空强盗根本不顾长久利益的背后真相。小六坦言，强盗意图彻底放弃水星，已命令15年内炸潜浅层矿藏后全撤。众人闻言脸色大变，自知强盗撤离之日便是大屠杀之时，顿时惊恐万状的齐齐看向将军求索破局之策。将军铁青铸脸，果断定计，喝令全力炸毁矿场能源线路，以拖延强盗进度。他坚信逃亡的沙勇定会回来救援，当即勒令族人先死命熬着，同时命令小六火速前回敌营彻查放弃深层的内幕。尽管敌方统领305申严禁泄密，但星战舰队全军覆没的噩耗早已在强盗内部一传十百。小六打探到这惊天秘密后，于深夜再次潜入废弃矿洞，按约定来到秘密联络点向将军紧急汇报。小六不顾卖身换情报的遍体鳞伤，急切透露星战远征地球却全军覆没，强盗能源告急才疯狂搜刮。将军听罢判定沙勇已在地球动手，当即厉声鼓舞众人死熬到底，绝不能倒在黎明前夕。经过长时间的休眠之后，意识逐渐清晰的星沙因强烈的不安强行走出休眠舱，他在客厅紧紧抱住前来扑向自己的儿子，随后向2名女性星空强盗询问水沙特是否回来，对方皆因不敢多问战争之事而摇头表示不知。星沙准备前去询问其父亲，然而此时的星空强盗大统领因水星复仇军频繁搞破坏，正亲自外出镇压叛乱。星沙来到大统领办公室，得知大统领外出巡视且归期未定，这让他内心的不安愈发强烈。侍从官疑惑于大小姐提早出舱，星沙冷声斥责其无关，并厉声盘问星战舰队的最新情况。侍从官想起大统领不许泄密的死命令，神色极其为难，思来想去后还是编造了瞎话，声称舰队一切挺好。聪明的星沙从侍从官细微的脸色变化中察觉到异样，当即故意多抛出几个问题，追问远征军是否夺回水星之星并抵达何处。侍从官深知言多必失，唯恐遭到大统领责罚，便作势欲将这皮球踢给大统领。星沙直接抛出父亲隐瞒真相的质疑，一举令侍从官震惊得瞪大双眼，尽管其连连摇头，却已彻底暴露破绽。星沙看似转身离去，却在与其错身的刹那抱起拔枪，用冰冷的枪口当场顶住了侍从官的脑门。面对星沙开枪示威与就地格杀的厉声威胁，被震得双耳嗡鸣的侍从官彻底崩溃，额头冒汗的将实情吐露。得知舰队已失联3年且80%全军覆没的噩耗，星沙手中配枪当场掉落，2行热泪涌出，浑身瘫软的倒地抽泣。感受到脑门上的枪放下，侍从官才松了一口气。他正想劝慰星沙，却见星空强盗大统领不知何时已面色铁青的站在门口，顿时吓得额头冒出冷汗，生怕自己违背死命令会被拔了舌头。大统领冷声质问星沙为何提前出舱，星沙随即厉声逼问星战舰队与水沙特的生死。大统领见状狠狠瞪向侍从官，惊慌失措的侍从官连忙指着地上的配枪，颤抖地解释自己是被逼无奈。大统领心知此刻不便计较，当即喝令侍从官滚蛋，随后将星沙带进办公室。他摇头直言己方也未得到任何有用信息，只知一整支远征舰队进入太阳系后便凭空消失，根本无法判定其死活。星沙抱着脑袋头痛欲裂，大统领则沉声安抚，透露己方已全面加快浅层矿藏的搜刮。他计划15年内率全军杀向地球。星沙明知这是在画饼，也只能将其视为水沙特能活下来的唯一希望。此时，在大秦侦察舰队旗舰上，显示屏中已赫然显现出满是黑色矿场斑点的水星。水沙瑞当即向指挥官王离指认母星坐标，王离随即不容置疑地下达死命令，限令全军即刻开启变色龙隐身系统。大秦舰队依托先进的隐形技术，神不知鬼不觉地成功突入水星上空。水沙瑞随即向其询问降落地点，王离在略微沉思后前脆利落地决定，大军直接在敌方老巢下方的18号矿场实施强行降落。
王离率领大秦侦察舰队悄然降落，变色龙伪装系统使舰队与水面完美融为一体。王离迅速下达分兵指令，亲自率领数名精锐士兵与水沙瑞组成侦察小组，朝着矿场外围悄悄摸了过去。小组成员依靠水沙俑专门改造的3形态战甲隐蔽前行。面对王离关于能否混入矿场的询问，水沙瑞坦言地形变化极大而拿捏不准。王离当即果断决定先靠近观察，绝不进行无把握的冒险。在水沙瑞的指引下，众人顺利摸到了矿场附近。然而此时强盗因应对复仇军的袭击而增派了1倍的明岗暗哨，防守极其严密。王离见状判定无法应混，当即释放仿生蜻蜓进行内置同步侦查。仿生蜻蜓迅速将高清画面实时传回大秦战甲屏幕。此时停机坪正遭到强盗的严格盘查，10来个水星族人奉命前来修缮因迫降损毁的军事要地。为首的水监点头哈腰，极力配合强盗的例行检验。强盗小队长为了防止违禁品流入，极具侮辱性的命令所有工人当场脱光衣服接受搜身。水沙瑞通过蜻蜓共享画面目睹同胞受辱，气得浑身颤抖且紧握拳头，咬牙切齿地发出将来必杀光敌人的怒吼。水星族人通过严格检查后被放行。为首的水监在清点完强盗分发的专用材料后，主动讨要了几把用于疏通管道的铁钩。小队长随即命人将铁钩送上，并在工人们离去后谨慎地派2名手下跟随监工。水监引导族人避开飞船视线，正待卸下伪装，放哨的族人急报敌军遣人来袭。眼见2名强盗步步逼近，假作水监的复仇军领袖咬牙克制，厉声遏制部下蛮干，避免惊动外围守军。在2个强盗抵达前，水监心生极智，密令2名族人佯装内讧，且战且退至飞船死角。强盗甫一靠近，水监随即奴颜婢膝地迎上前去，用娴熟的演技稳住敌军，为安装炸药争取时机。强盗起初极其警惕，始终维持临战姿态，水星族人只能隐忍屈辱，佯装卖力修缮。直至工程接近尾声，2个强盗放松警惕并污言秽语地聊起暴行，水监当即果断发出动手的信号。2名族人瞬间爆发激烈争吵，扭打住退入飞船后方，将不明就里的巡逻强盗引诱至盲区。敌军怒斥未绝，2块巨石已爆裂砸下，将其砸晕。众人随即趁势全数转移至掩体后方。族人忍痛用铁钩从直肠中勾出藏匿的炸药，屁股虽鲜血直流，动作却毫无半分迟疑。水监当即下令2名族人持枪留守死角，实施火力阻击，其余人则全速在各艘飞船上安置雷管。通过仿生蜻蜓目睹全程的王离面色冷峻，没有丝毫心理纠结，与水沙瑞当机立断达成共识。2人直接下达突击密令，率领精锐侦察小组全速朝停机坪突进，欲趁即将到来的混乱强行潜入。此时外围的强盗小队长终于察觉到人影全无，当即惊愕的高声质问部下。1名守卫惶恐的猜测劳工可能是在飞船后方如厕，小队长面色一变，当即拔枪带队朝飞船方向全速搜奔而来。强盗小队长猛然惊醒，率领部下朝着停机坪狂奔。负责放哨的2名水星族人果断开枪将其阻击，强盗被打得猝不及防，当场血流不止，随即趴在地上依托正面火力实施压制。强盗兵分2路从后方实施包抄，当场将2名留守的劳工射杀。其余强盗围拢上来后，猛然惊觉飞船下方安装了大量雷管，引爆的巨响瞬间响彻四方，将停机坪的半数飞船炸毁。强盗小队长死里逃生后，疯狂带队反扑，依托全副武装的优势，将手无寸铁的劳工死死压制。眼见已被敌军合围在死角而无路可逃，为首的水监面露决绝，是要集束炸药与敌同归于尽。就在这千钧一发之际，王离与水沙瑞率部拍马赶到。副将低声提醒此举恐有暴露全军的风险。王离在略微沉思后，判定水星必有反抗军，当即下达全面格杀令。侦察小队依托3形态战甲伪装成强盗模样，交替冲锋实施正反包抄。秦军将士毫不留情地开枪对其进行点名收割，在敌军请求支援前，便将残存的强盗悉数就地击毙。躲在飞船后面的水星族人一脸懵逼，搞不懂这2伙强盗怎么内讧起来。水监见守卫全被击毙，立刻高呼任务重要，喝令活着的族人加快速度，用最快的效率把炸弹安装在其余飞船上。王离见状，带人上前制止，要求留下其中1艘由骑兵飞船以利于自由活动。遭到误会的水监愤怒大骂，抱着炸弹试图玉石俱焚。王离自知解释不清，当即示意一旁的水沙瑞速速上前说明。水沙瑞随即取下面甲亮明同胞身份，周围的水星族人皆是一愣，一旁的邻居当场将其认出。水沙瑞当机立断制止了闲聊，限令他们炸毁其余飞船，并要求所有人跟住大秦侦察队一起撤离。水监指住脖子上的爆炸项圈，无奈拒绝，坦言带有定位的项圈会暴露行踪，是要留下来死磕到底。水沙瑞当即高呼求助，王离没有丝毫心理纠结，果断命部下用专用钥匙将其项圈悉数强行拆除。水监死里逃生后，在现场留下一行抹黑的字迹，随即跟住王离等人迅速撤离。后脚赶到的强盗统领看到杀人者乃复仇军的流言后，暴跳如雷，只能无奈喝令在各处矿场严防死守。18号矿场惨遭突袭的消息迅速传回总部，强盗统领看住触目惊心的损失报告，神色慌张地向大统领告急，直言复仇军如今里应外合，若再不采取铁血手段压制，大局将彻底崩坏。强盗大统领面色阴鸷，没有任何心理纠结，当即下达残暴的格杀令。他冷酷县令当场屠杀1000名老弱妇孺，要在矿场最高处用人头筑起警官，以此血腥手段震慑所有试图反抗的外族奴隶。强盗冲进矿场，将大量无法干活的老弱妇孺强行带走，集中押解至外头。强盗大统领亲自坐镇现场，满脸蔑视地宣称因停机坪遇袭，今日现场1000名族人皆要为复仇军的行动付出代价。现场族人或悲愤求饶，或慷慨赴死，大统领不为所动，当即挥手下达开枪格杀令。
强盗随即扣动扳机进行残酷屠杀，事后更冷血地斩下死者头颅，在矿场最高处残忍地筑起一座座血腥金棺。王离等人伪装成巡逻队混在其中，亲眼目睹如此暴行，皆气得紧握拳头，破口大骂。王离强忍愤怒，安抚情绪低落的水沙瑞，誓言要让敌军血债血偿，随后便带队离去，装作巡逻继续勘察地形。王离在飞船上全盘获知了敌军内幕，当即果断在复仇军据点附近停靠，将获救族人全数放下。他厉声叮嘱众人转告将军切莫冲动中计，大秦远征军不日即到，现阶段必须隐忍自保为主。水间等人刚钻进矿洞，便遭到防守的武装伏击，众人赶忙表明身份，却因乘坐强盗飞船归来而引发内讧质疑。水间厉声反驳，誓言自己清清白白，要求立即觐见最高统帅亲自说明情况。复仇军士兵在严密搜身且确认无尾随之敌后，方才将其放行。水间一见到将军，便欣喜若狂地将事情始末一五一十的如实禀报，直言大秦侦察舰队已然抵达，大军即将全速开赴此地。将军听罢，重拳砸向身前桌案，激动高呼：“皇天不负有心人，援军终于要到了！”相较于已经死麻木的1000民族人噩耗，大秦远征军的到来让他彻底看见了砸碎这生不如死奴隶枷锁的希望。